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。开始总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，谁都以为热情快永不会减，除了激情退却后的一点痛觉。也许像谁说过的贪得无厌，我该赢了谁说过的不值钱。总之那几年担心赢了理性那一面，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一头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恨情与你的一点盲点不至于出那么明显。女孩统统让到一边，却隔离的细微末节，就算够体验，若想真明白真要好几年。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。谢谢。不好意思，我太紧张了。唱的真的很好，虽然我们那个麦克风音质炸掉了大家都说，但是在现场听真的超级好听。 对就是音质那个我们的那个导播调一下吧，对吧？我看到直播很多小伙伴在说，就是你们听得到吗？这个麦吗？好像他们说一说话就没啥，但是一放伴奏然后一唱歌就那种嗡嗡嗡嗡嗡的那种。正常现在好了，那大家清唱算了。要清唱吧 ,Takes。突然好了，等会儿我们可以再试一首歌啦。对，没关系。但是你看刚刚音质都挺不好的那个情况下，大家给。